你吓死我了！你躺那干嘛呢？快起来！我顺路买几个菜，一起吃点啊。我听说今天你那边杀青宴出事了，哎，你说谁能想到杨梦归还有个双胞胎妹妹啊？那不是一个人，可不有猫腻吗？你跟他这么久，就一点没发现？沉默，沉默，说话呀！这什么呀？你这怎么弄的呀？他发现我身份了，这个 U 盘装了我当狗仔以来拍的所有东西。我本来想把这个给他，告诉他一切的东西，但是终究还是晚了一步。谁呀？杨梦归啊？终究还是晚了一步。都是我的错，都怪我。